如果把枪管形状改成方形，接着装填方形子弹，能发射出去吗？要知道，在古代时，枪械工匠们曾试验过方形炮管，他们认为锋利的边缘可以提高精度和威力，但实际上，这种子弹经常会在飞行过程中变形，甚至武器在瞄准效果比标准的圆形炮管更差。由于这些奇怪的设计没有任何实际优势，它们很快就作为历史的一部分被送进了博物馆。另外，如果有人向坏人开枪，坏人跳进水里是不是能躲过子弹？其实水比空气中的密度大得多，子弹一旦撞击水面后，它必须瞬间排开高密度的水，但这会产生巨大阻力，使其速度骤减。通常在入水几英尺内的子弹速度就会大幅下降。而且，由于水对弹头的冲击力不均匀，子弹会发生晃动并侧翻。这意味着，只要跳进足够深的水里，水确实能有效地减缓子弹的速度，从而保护跳者。另外，如果给你250万，代价是跟你刚保存的表情包约会5天，你愿意吗？关注我下一期科普非洲部落吞蛇仪式。